Come on, don't just stand there staring, honey. Try to move your feet. If you think they're looking at you, they're looking 哎， at me. 这不就是陆城新来的那个女妖精吗？就是那个海城大佬包养在陆城的小三。不要脸娜娜，贵川那么骚，不知道故意逗谁？贱人，你干什么？这狐狸精还挺有意思啊！你敢打我试试？你看包养我的那位大哥会不会放过你？思燕，海城私家继承人。哼，妹妹中意的男人，我偏要抢。叫什么名字？这么高冷，有意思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啊，他叫……不就一个名字吗？这么小气。抽吗？你给我点。男人就是这么好拿捏，海城的肚子人。浪什么？没见过男人啊！没见过男人啊！这就是酒吧老板的待客之道。挑事。给我倒酒。不够。大爷，他只是把你当鸭呢。燕哥，这都3张卡了，要不你给他倒一杯算了。大环姐姐，来，小舅舅，当初明明是你招惹的我，为什么现在说不要就不要？ 你平时就是这么勾引男人吗？你知道这叫什么？勾引、骚扰，怎么了？你想报警啊？你可真凶，不过不是喜欢凶。
等着你来找我。太容易拿下猎物没意思，硬才好啃。我就知道你会来找我，我就知道你会来找我。穿这么帅，不会是为了来勾引我的吧？这么无聊的事情，以后别找。哎呀，这么好骗？别装了，是故意让我骗的吧？你就这么自信吗？当然，没有男人不喜欢我。原来你喜欢这个姿势。你的腿真松。你说，一个男人进了一个女人的房间，说他们没有发生什么，你觉得有人会信吗？威胁我？别浪费时间了，我对你不感兴趣。不试试怎么知道不感兴趣呢？我最讨厌送上门的女人。思夜，我有一句话要送给你。男人，你成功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别叫我！你个小贱人，你居然敢勾引燕之！我没有，就是你这小狐狸精，那可是你亲舅舅，你居然敢爬上他的床！我没有，妈，不是我，是小舅舅。你闭嘴！你明明知道燕之马上就要跟江家联姻了，哎，想害他！我让你狡辩！我让你狡辩！妈，你还是赶紧把他送走吧，我马上就要跟思佳联姻了，他留在海城啊，我不放心。好，我今晚就让他滚出海城。只要思燕见不着这个骚狐狸精啊，我就有信心拿下他。明明是徐燕之先招惹的我，你们凭什么这么对我？夏安好，徐静，你们怕我勾引思妍，那我就勾引给你们看。阿言，你把钱还给那个小狐狸精了？燕哥，她那么漂亮，你不动心？我喜欢温柔贤惠的。思燕，给你带了山药排骨。
哇哦！哇，山药排骨汤，阿燕，这一看就是曼姨知道你胃不好，特地给你包的，够贤惠了吧？我要租车。我要租车。啊，华姐，想租什么车？我带你去看。谈了恋爱，连生意都不做了，这就是你们车行司老板的待客之道。点开一下。你过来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过来是怕我吃了你吗？有意思吗？当然有意思，还租不租？租啊！不过今天我没有带现金，微信找你可以吗？让给张颖。拒绝我，不加我微信是怕我吃了你。有没有人跟你说过你很烦？燕哥，燕哥，沈奶奶来电话了，你进去接吧，这交给家业就行了。嘿，问你个问题，他有女朋友吗？这个应该有啊。有女朋友的男人，我不碰。知道了。为什么我还是狠不下来心？夏静，我未来的小舅妈是不是要比你这个下贱的杂种端庄高贵的多啊？差点忘了，舅舅说让你永远别回来了，最好死在外头。不可能，玄之不可能对我这么狠心，都不可能对我这么狠心。哎呀，不好了，夏静出车祸了，怎么样了？哦，没什么大事，撞花坛上了。那我找个人过去处理一下。我帮你处理一下。哎，我去。哎呀，他跟我交代，谁去都行，就你不行。什么？夏小姐，你头受伤了，上车吧，我带你去医院。不去医院，回酒店。车，你处理一下。燕哥知道你出车祸的第一时间，他其实是想过来的。我不想见他。你之前不是对他一直挺上心的吗？我不骚扰有妇之夫。有妇之夫？燕哥啥时候有女朋友的？周曼怡不是，
他呀，他就是燕哥外婆家的邻居，他俩才不是一对呢。掉头，啊！去酒吧。行。美女，一个人买醉多无聊，要不要哥哥陪你？别碰我！他要是知道了，不会放过你。他是谁？你叫他现在过来，看哥跟我怕不怕？穿这么骚，不就是为了勾引我吗？说碰我啊！碰我！碰燕哥哥，他们欺负我。燕哥，我们不知道这是您的女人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宝子，你怕个酒吧老板干嘛？你懂个屁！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。你是客人，当理所应当。你就这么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？不懂。你就一点都不喜欢我？一点都不喜欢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的？除了你这样的，我不行。那信不信？你还真以为你搞得定所有男人呢？那是当然。那你早该成徐太太了吧？我才不稀罕当他的徐太太。夏家的便宜女儿爬床勾引小舅舅，被徐家人连夜赶出家门。夏静，所以你也是觉得我是一个不知廉耻的荡妇？我下了。抱抱我，抱抱我。衣服。你怎么没有走？是想留下来陪我睡吗？
许愿池没教过你们。今晚。Oh, bless my heart when the wolves take me away. Don't fall apart. 明明没什么经验，非要装小皇帝。我给你换个房间。这酒店已经满房了，我的床也脏了，你们快去。你想赖上我呀？你就说留我吗？别装了，酒还没醒呢。我小点声，外婆睡着了。睡这儿吧。那你睡哪？不用你管。小哥哥，救我！哥哥，救我！你是谁？我叫夏静。小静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变成一只小狐狸的？这臭小子，这么晚了还不起床？进来！哎呀，这个燕燕怎么带了女朋友回来也不说一声？女朋友？姑娘，你是燕燕的女朋友吧？你叫什么呀？燕哥，他不认啊！这小子在国外学坏了。等他来了，我要好好的骂他。谢谢外婆。你让我买的东西我给你买回来了。你看缺什么？一会儿我去。干嘛？你这小子啊！你在外面谈女朋友，你还不负责任！我，你跟我外婆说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别在这装啊！你赶紧给我起来！赶紧给我起来！你还笑？外婆，你冷静，你听我说。我不认识他。你也不认识他，不认识他，他怎么会到你的床上？你说，就是昨天晚上他还对我。你昨天晚上到底对人家姑娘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外婆，你这混小子！你，哎呀，姑娘，你放心啊，外婆给你做主。外婆，你真好，和我外婆一样好。给我盯紧他，不要打草惊蛇。阿静啊，还跟我玩这么幼稚的游戏。燕哥哥，我是安安，你还记得我吗？记得。外婆，我今天想出去买点东西，
可是我对这里不熟，你可以陪我去吗？行的，行的。外婆腿脚不好，你懂点事儿那就你小子陪他去，啊？你陪他去啊。徐彦之，你终于急了。又怎么了？脚崴了。脚又崴了吗？别装。真崴了？走不了了。来。思燕，你不会不喜欢女人吧？思燕，我喜欢你多一点，你也喜欢我一点呗。思燕，你身材真好，我今晚可以抱着你睡吗？你喜欢我吗？思燕，你亲亲我嘛。徐总，徐总，被夏小姐发现跟踪了，还继续吗？继续。卞之，卞之，今天有人打趣我们的关系。怎么说呢？我说，让他们安心等请柬。怎么了？是我说错了吗？抱歉，我以为我们现在的关系可以这么说。你说的没错，请柬迟早会发出去。徐总和江小姐真恩爱呀！什么时候能喝上二位的喜酒？计划中。他竟然要结婚了，凭什么？宣之，你不让我联系你，为什么要派人盯着我？我要报复你们，徐远之、夏安安，你们谁也别想好过。燕哥哥，我真的很想去见你，你想要见我吗？去你房间。燕哥哥，你知道这么晚去一个女人房间有多危险吗？能有多危险？还有酒。他来我房间是为了给我上药。怎么这么想？还学别人玩勾引？